因為我是 Mira， 咁咧話說我喺台灣嘅時候，經過一個地方叫做東門啦，佢係朝早嚟嘅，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喺某個位度排緊隊，然之後我就去問我嘅台灣朋友們啦，咁原來佢哋就係話咧有一間店咧係叫做咪咪鳥加便，然後係非常之受到韓國人嘅歡迎嘅，咁所以咧排隊嘅人咧都幾乎係韓國人啦，然之後我就覺得好好奇，究竟點解唯獨係呢一個餅會咁受韓國人歡迎嘅咧？咁所以第二日咧我又特登朝早好早咁樣去咗排隊買咗兩盒翻嚟，咁然之後咧，我都順便有同當時排隊嘅韓國人做少訪問，就係問佢哋點樣得知呢個餅啦，同埋覺得個味道係如何嘅。咁好啦，而家請去片。我是美食達人啊。為什麼會變有名啊？這個牛肝。一開始是在那個東門市場傳統市場裡面賣，看它招牌。哇塞，原來是這樣子。嗯。是，它是排到要轉彎欸。好夸张！好，而家咧就嚟咗买呢一个咪咪，因为九点半，晨早就要过嚟。然后咧，啱啱老板娘咧就出嚟话咧，因为佢哋唔够货咯，所以咧一个人最多买六盒。이거유한국에서유명해요 네, 네엄청유명해요이게제일맛있다그래가지고네슬로브에서가장많이이게더제일맛있다고아근데예전에이거먹어본적있나요인천차이나타운에서먹어봤어요어떤거더맛있는거같아요거기가더뭔가쫀득한거같아요이거좀더진해요그우유맛네네그리고더부드러운거같아요 이게네맞아요그냥박스살것같아요원래세개사러왔는데좀크기가작은거같아서네박스네박스아진짜요그래혼자다드시게요아니요선물해주려고而家咧都揾到一个韩国男仔，但系佢唔面上嘅，所以咧声音出现。도쳐본적있나요네처음왔어요근데어떻게아신거예요이거유명하다고인터넷에서봐가지고브로그통해서보고아그러면방금산건데이거드셔보실래요짤줄알았는데되게다르네그럼이거좋아하세요괜찮은것같아요그럼이거몇박스살것같아요저희는네개두개두개아네알겠습니다 이거어떻게아셨어요가장유명하다고카페에서먹어본적있나요아니요이거한국인들이왜좋아하는지약간반짠반짠이생각했을때어떤느낌인것같았어요완전달았을것같은데좀짜요그럼좋아하는편이에요네맛있어요、네、먹을수록맛있네그래서이게몇개살것같아요10개살려고했는데6개까지밖에안된다고아진짜10개예요다혼자드시게요네다혼자드시고好啦，咁咧而家咧就买咗呢一个咪咪嘅牛轧糖，然后咧我现在呢旁边就有一位读者，然后他在自拍，他刚刚还说要这那个状态来拍，好，然后现在就请他来试吃一下，你应该不知道他是为什么牛轧糖，为什么我要拍他，对不对？因为他是说在台湾九点开卖，八点多的时候已经有人在排队，然后几乎都是韩国游客在买。我有吃过其他的牛轧饼，只是我没有吃过这个，然后就来开箱一下到底有多好吃。那如果我觉得不好吃，就直接讲啊，对啊，我觉得很香啊。有看到它黏着吗？会。你要来一块？我觉得它对我来讲是一个很诡异的存在，因为就是咸甜咸。韩国人最喜欢吃那个糖粘糖粘，好不好？好，我们来。比我想象的好吃，因为我之前吃的牛轧里面的那个白色是很硬，对对对对对，它很软哎，硬了一点的奶油放在冰箱里面，奶油那种软软的感觉。对，而且它有个重点就是它不粘牙，牛轧糖一般超粘啊，一分的粘，可能其他都是十分的粘。我觉得好吃哎，然后它外面的这个是香葱味的饼干吗？苏打饼，苏打饼，可是有一点葱味，这个我就觉得普普通通，跟一般的差不多。可是这就是一个很台湾、很台式的。味道，真的我爱耶！我觉得因为它不黏啊，然后它也不会到太甜。第一口可以动我吗？我要给别人试试。你自己八点去那边排队。那他一次只能限购两盒吗？我今天去的时候，他们都是十盒十盒这样在卖。对，因为今天其实是我的经纪人姐姐来帮我买的，然后辛苦你了。你讲一下到底是怎样？其实他大概从八点半之前就开始慢慢有人在排队，然后呢，到快九点的时候，他就是会排到那个转角的地方，然后每个人出来就是可能是十盒、十五盒这样子买，还是可以买这么多？嗯，就拿回去卖吗？我去香港。对，那个饼干，珍妮取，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就在买那个 Jenny。
哪有，我真的不觉得。你要配咖啡，就是一杯咖啡，不是，然后配两颗、就是嗯。真的有一群香港人都不觉得好吃。珍妮的 cookie 为什么会这么红？我们真的不能理解。你们觉得怎样？你们觉得怎样？我觉得蛮好吃的，单吃那个苏打饼就会觉得很干。可是如果加上它中间那个，好像就不会那么单调的味道。嗯、可是你们有吃过很多个这种牛轧饼吗？我有吃过其他的，因为就吃起来就是很绵密，很绵。那就相较于一般对牛轧糖那种硬的印象，因为其实这家在我家旁边，然后我就是永远都看到很多人在排队，但是我都没有进去吃过，然后发现它其实还蛮容易，就一片。就是接一片这样，对，真的，你会觉得吗？那我觉得你毒舌一下，我毒舌一下。我觉得它在全部的点心的种类里面，它算是普通的，但是它在牛轧饼的种类里面来讲，算是黎明的。因为我吃过称赞，但是因为我本身真的没有很爱这个东西，所以我可能会平常我也不会特别去买它。但是因为韩国人他们就是爱牛轧饼，所以如果要牛轧饼里面全部的，你怎么知道他们爱牛轧饼？我不知道，每天我去搭飞机的时候看到一包一包牛轧饼，是哦，对啊。然后这个一盒多少钱？170，便宜。哎，可是它这个包装是不是不能放太久？它感觉很手工哎，就是那种可能放个一个礼拜就要把它吃光的那种感觉。咁我覺得其實個牛轧餅咧都有改變咗我對牛轧餅個黑板印象嘅，就係因為本身我覺得牛轧餅都係硬骨骨，我今次食落係鬆軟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幾好食嘅。咁但係至於有冇話需要到排隊去買咧，我又覺得冇咁嘅必要。那如果台灣嘅朋友有看到這個影片，然後你是有吃過這個牛轧餅的話呢，歡迎大家留言告訴我，覺得這個牛轧餅好不好吃，然後覺得值不值得韓國人買回去當做伴手禮。咁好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中意甜片嘅话咧，帮我揿下支我啦，记得 follow IG 同 Facebook 嘅话咧，就可以知道我最新嘅动向噶啦，记得揿埋订阅同埋旁边嘅钟仔咧，就唔怕错过最新嘅 video。我哋下条片度再见啦，多谢大家收睇，拜。